61岁周海媚撞衫42岁舒淇，女神和妇女的差距很大，岁月果然不饶人。撞衫在娱乐圈时有发生，各种年龄段和各种风格都有。这次我们要说的是两个中年女性，舒淇和周海媚。51岁周海媚撞衫42岁舒淇，女神和妇女的差距很大，岁月果然不饶人。早前舒淇穿着一款蓝色的清新印花长裙现身，一向都是走高级路线的舒淇这次走起了甜美风也毫无违和感。这是舒淇的未修图，大家可以仔细品一下，42岁的年纪能有这样的状态，其实还是很抗打的。舒淇的身材高挑，这种长裙刚好比较适合她的这种身材，穿上之后高级感十足。裙子长到脚踝的位置，而腰部上面拼接了一款蓝色的蝴蝶结，拉长下半身比例，更添甜美感。长袖的设计知性温柔，女神范十足。在前几天的53届金钟奖颁奖典礼上，周海媚恰好也穿了和舒淇同款的连衣裙，搭配半扎起来的长发，气质出众。周海媚的气质没得说，似乎不管什么状态都是特别优雅端庄的。但毕竟他也已经51岁了，身材难免会走形。即使这件裙子并不算很修身，但却也依旧能凸显周海媚的臃肿身材。而且这种飘逸的长裙，身材不好的人穿了更显胖，过于清新的颜色和甜美的花型也把周海媚的好气质给拖垮了。51岁的她显然不是很适合这种裙子，穿上更显老气。尤其和清瘦高挑的舒淇一对比，差距就很尴尬了。周海媚穿上这件裙子更像妇女，而舒淇则是标准的女神。不过这次周海媚只是选错了衣服，她穿对的时候还是很惊艳的。这件红白拼接的长裙淑女又个性，上半身比较修身，更能勾勒出周海媚的好身材，女人味十足。而裙摆则是层层叠叠的蛋糕裙，甜美可爱，充满了梦幻的感觉。虽然周海媚51岁了，但驾驭这种显嫩的裙子还是很完美的。在53届金钟奖颁奖红毯上，周海媚还有另一款造型。黑色薄纱仙女裙优雅时尚，
裙子后面拼接了黑色的薄纱，仙气十足。这样穿的周海媚倒是有一种别样的侠女风范，气场十足，美炸了。参考来源